眼泪要哗啦哗啦的掉。你这么感性干嘛呢？开心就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群。这边上这位是我亲爱的姐姐，大家应该都认识。姐带我们去哪？我们先出发去海边玩。你过来了，好吃好喝的必须安排上。每次来一次我姐这里，都让我姐破费一次。感觉我和我妈来了这边之后，我姐每次都想把最好的都让我们体验一遍。这个我们心里还是知道的。是想把最好的都分享给你们。爱你哦！看我妈，还有小孩子他们都睡着了，还有一个大的在那后面睡着了。这应该就是坐副驾驶的快乐吧？姐，你要吃不？来一颗，来一个，来提提神。能坐副驾驶的真的是说不出来的幸福。边吃边玩，根本就不用路上不用担心路程有多远。现在离我们的目的地还有1个多小时。等到了海边，我替你们去看你们没看过的海，给你们分享一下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酒店。我姐找了一个条件非常好的酒店，给你们看看，啊，真的很漂亮哎！这吗？啊，在这个环境满不满意？非常 beautiful。拉开窗帘就能看到海，对，早上能看到日出，晚上能看日落，两全其美。对，这个地方是专门为了你找到的。哎呦，让你满意，觉得让你开心。你们的大姑子、小姑子怎么样？反正我的小姑子真的是对我们特别好，一个好字包括了太多太多，要真的说起来的话，说都说不完。好啦，不跟你们说了，我们要去赶海啦！现在我们已经到海上了，看到没？我家大姑子已经玩上了。姐可以啦，你别演了，为了我这点视频效果，太不容易了。把你豁出去了。我姐她早就回来了，先给孩子洗完澡，然后现在又在喂饭。有一些细节我真的都做不到，我姐这些细节做的比较好。她是想着先把小孩子安排好，然后我们再出去玩。姐，辛苦你了。没有不辛苦。真的，有的时候我感觉我自己这个妈妈都没有把他们俩照顾到，就像你这么细心。那没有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爱姑姑吗？怎么说？爱你。那你爱姑姑吗？爱。怎么说？敷衍，都在心里。现在我们全部都已经洗完澡了，去找吃饭的地方。姐，今天晚上吃什么好？我们去吃烧烤、吃海鲜都可以。姐姐看一下，多好吃。主要是在这海边吃，香啊，风景好，是吧？环境各方面都很好，我们去看看。今天玩的 CT 不 CT 呀？CT。哎呀，看来他们确实开心，连英语都会说了。帅哥，你 CT 不 CT 呀？好 CT。我感觉我这一期就说一下我的大姑子。我大姑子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有的时候也能提供我的情绪价值。我不知道你们的大姑子行不行哈？我想问一下我姐，为什么对我们那么好？因为我们是一家人呀。有的时候她真的是站在我娘家的角度去给我考虑事情，就是处处都是站在我这边，替我想办法。因为我姐真的不是说一说感觉眼泪要哗啦哗啦的掉。你这么感性干嘛呢？开心就好，别那么感性，开心就好。我们俩就好好散散步，说心里话，对吧，姐？那我们就要不就直接沿着海边慢慢散散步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们就说这个大姑子好不好？拜拜。我知他风雨兼程途经日暮不赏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拥。